我一定要回去找桑九，哪怕他真的在躲我，我也一定要见到他。这几日都不见桑九，他究竟去哪儿了？莫非真如天欢所言？不行，我得去问问他。明夜，我这几日回漠河小住，不必担心我。 他这是在避着我吗？最近战事频繁，不知桑九是否从漠河回来了？为何还是遇不到他？好想明夜呀，但是我不能去找他。 从前，嬷嬷总说夜里睡不着，只好以妖气居住，消磨光景，竟攒了满满一斗珍珠。我还笑话过她，没想到这么快便轮到我了。待轮值结束。 我一定要回去找桑九，哪怕他真的在躲我，我也一定要见到他。报，300里外发现有魔众踪迹，不过他们并无攻击意图，正在向魔域方向聚集。向魔域聚集？是。走，随我一同前去探查。是。 诸神降临，明夜，你此次亲去魔域探查，可有探查到什么消息？魔神确实有所行动，居心叵测，因此我才召集各位共商解决之法。此次我潜入荒渊，发现魔神在演练一种阵法。 同悲道，此阵似乎可以吞噬境天下清气。届时，生灵尽死，妖魔滋生。若他成功，这个世界岂不是将沦为炼狱？绝不能让他打开同悲道。可如今看来，魔神已是箭在弦上，蓄势待发，如何能够阻止？难道就没有办法能诛杀魔神吗？明夜。 你去召集我们，可有良策？有。魔神演练阵法时，会抽出邪骨，亲自接引天地浊气。邪骨不灭，魔神不死。那么，当邪骨立体时，魔神是可以被诛杀的。这是唯一的时机。